食道癌有哪些病症需要特别注意？一个在肠胃道的一个特殊的表现就是吞咽困难。那在呼吸道，在相对来讲就是咳嗽。然后再过来就是有时候这会造成呼吸上面的困难。食道癌要早期发现，事实上只有靠内视镜的检查，那 X 光、电脑断层，事实上对这种早期癌症事实上是没有帮助的。就靠胃这个内视镜上消化内视镜，所以上下胃镜的这胃镜事实上不是检查胃的，是我们对整个消化道包括食道、包括胃，还有十二指肠。